各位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民主不要漱口，Go Go Go， 好不好？这是阿婆，阿婆跟大家嗨。好。等一下，阿婆是做这个，我们待会要学做这个算干叉的传人。阿婆，要顺哥不会跑，你要给算干叉，系吗？我呀，我。好，那我们来去找人家顺哥，好吗？好。你看这个算干叉这么硬，一定要有道具来才把它捣碎得了。所以，小老板，你知道这个酸干茶的客家话该怎么说吗？蒜干茶，没错，其实它跟苗栗这边讲四线腔，它只有差一点点，它都是四声哦。蒜干叉，好像在喝这个蒜干叉的时候，是不是可以加一点什么，让它味道更有层次、有变化呢？可以加一点柠檬、枸杞，或者是荆棘啊、龙眼干等等。没错，刚才小老板讲到这个第一个讲到柠檬啊，其实也是我们今天要教大家讲的客家话，就是雷梦。而且呢，这个雷梦这个字呢，其实是日本语从英文那边翻过来，那我们呢再从日本语那边直接把它取用过来，所以就是叫做雷梦。真硬呢哦，这个呢酸干茶如果好的话，喝下去之后，它马上呢就会在喉咙里面像是一个润喉一样，马上回甘，对不对？不过小老板，现在呢我们要挑战教各位观众朋友啊讲一整句的客家话，就是呢喝酸干茶可以加点柠檬，是酸干茶走得差不多的雷梦，食蒜干茶做得餐地为雷梦，很厉害耶！没错，就是水蒜干茶走的差不多的雷梦，当然也可以依照大家不一样的喜好，加不一样的味道进去，就会有一点点层次的变化喽。Hello， 各位观众朋友们，今天呢，我们认识这个客家酸干茶，真的是我们的智慧结晶哦。当然了，认识新的词，一起来复习一遍吧。来看第一个词，就是酸干茶，蒜干茶，蒜干茶。第二个呢，就是柠檬，雷梦。雷梦。第三个呢，我们来看到一整句话，来看这句话就是喝酸干茶可以加点柠檬，是蒜干茶走得差不多的雷梦，是蒜干茶走得差不多的雷梦。喝酸干茶加一点柠檬，这样酸酸干干的味道，真的是让人回味无穷哎。好喽，下次见，拜拜。